你们两个生活中就天天这么吵吗？很多时候是吧。累不累啊，姑娘？累。你累吗？我觉得其实他跟我想法不一样，脾气上去了他就下不来。完了，我当时可能我俩吵完了，当时我一冷静，我说吵完了两人在一起真不容易，我说那就和下来吧。完了他就不愿意。我可不觉得你冷静啊，你今天在场上比他还激动。因为我爆发了。爆发了。总爆发。其实我听来你们之间两个人共同存在的问题是一模一样的问题，情绪管理的问题，就是一旦出现了问题都不管不顾的发脾气。其实有时候我们说生活中遇到了这样那样的难题或者不愉快的时候，完全可以通过我们自己的情绪调节，把大事儿变小，小事儿变了。你们俩是小事儿变大，大事儿那就更是成火山爆发一样的形式了。这个情绪管理不仅仅是在恋爱中是必须的一课，其实以后你要面对生活，面对工作，如果情绪管理不好，你在工作岗位上也会吃亏，在发展的道路上也会遇到更多的坎坷。所以我倒是真觉得啊，你们两个在遇到问题的时候稍微分开一点，各自冷静一下，简单的方法，拿个小皮筋拴在手腕上，一想发火的时候崩自己一下，然后你就知道其实情绪不好发脾气并解决不了问题，反而给自己带来更多的伤痛。两个人都是陷在情绪中，而不是感情真的出了多么大的问题。我倒是觉得你们之间就像那种欢喜小冤家一样，不吵好像还难受，越吵感情越好。那吵多了也累啊。对呀，所以就要情绪管理，以后再想生气的时候我们自己心里数数数，冷静一下，因为情绪解决不了问题，这是第一个问题。第二个问题，交流的方式，难道我们只有吵架才能是一种解决问题的交流方式吗？显然不是。所以回去看看书，调整调整这个状态，想想我们用什么样的方式更适合交流，更适合沟通。最好的方法是倾听，每个人有什么样的诉求去听，而不是急于去吵。我倒觉得问题不大，感情还是可以的，但把这两点解决了，希望你们能顺利地走下去。